同学们，大家好，今天我们开始学习 Windows API。 Windows API 又叫做 API 函数，是 Windows 的核心。从技术上讲，我们技术人员在 Windows 基础上，在 Windows 操作系统里做技术开发，那么 Windows 对我们技术人员来说，最重要的、最核心的就是 Windows 里边有大量的 API 函数。 API 呢叫做应用程序编程接口。那么我们在使用各种各样的计算机语言，各种各样的计算机语言在 Windows 里都可以的做程序设计、软件开发，肯定要调用或者叫做使用 Windows 里微软在做 Windows 的时候啊，微软已经做好的这个大量的 API 函数。但这个 API 呢，除了 Windows 函数之外啊，这个 API 里还包括数据类型，还包括数据结构啊等等。那么最主要的呢是这个 API 函数。因为微软公司用了很多年，几十年啊，微软公司有几万开发人员都在做这个 Windows。 那么微软做 Windows 的时候，微软在 Windows 里就做出来了大量的 Windows API 函数，这些函数 Windows 自身在使用。那么我们用各种计算机语言在 Windows 里做软件开发、程序设计，我们也可以去使用 Windows 里的这些 API 函数。可以这样说， Windows 的所有的功能都是通过这些 API 函数完成的。那也就是说呢，我们要用计算机语言做开发、做程序设计，我们也去调用 Windows 里的这些 API 函数，我们就什么都能做啊，什么都能做。所以学习 Windows API 是我们每一个技术人员啊、开发人员啊、每一个编程人员、程序员一个必备的基本功。今天呢，我们就通过做两个小例子来给大家啊简单的看一下什么是 API 函数啊，如何调用 API 函数。最后呢，我们还要介绍一个有趣的问题，就是这个 API 函数到底有多少个？如果只有几十个，那就很好学了。问题是啊， API 函数到底有多少个？现在我们先打开开发工具，我们用的是 C 语言啊 ，C++ 语言，任何一种语言啊 ，Windows 里的任何一种语言都可以去调用这些 API 函数。那我们讲课呢用的是 C 语言还有这个 C++ 语言。这是第一个例子 Demo A。 这个例子呢我们把它做成 C 语言，点 C。我们先把 C 语言的一个最简单的例子做出来，加上一个暂停。它在标准库图文件里，Hello C， 这就是一个简单的 C 语言。我们先看一下 C 语言做出来的 Hello， 在这儿我们就可以去调用 Windows API 函数。 Windows API 函数它有一个 Windows 专用的图文件，我们要把这个图文件包含进来。
这个，这是头文件。那么在这个头文件里就有一个 Windows API 函数，这个头文件里哈有很多个啊，在头文件里有很多个 API 函数，那么我们去调用其中的一个，就这个 Hello C， 这个是标题啊，这是标题，可以写中文的啊，标题，最后是一个按钮，大家看这里。现在呢，我是用 C 语言去调用 Windows API 函数，这个 API 函数就这个小窗口啊，这个小窗口，这个小窗口啊是 Windows 里已经做好的了，我们不需要做了，我们通过调用这个 Windows API 函数就可以把这个小窗口调用出来。这个小窗口呢叫做消息对话框，这里是消息，消息写到这儿啊，消息写到这儿，标题啊，标题在这儿，有一个按钮 MB OK 啊，一个按钮，这就是一个最常用的啊，最常用的一个 Windows API 函数之一。这里啊，这是我们的 C 语言，这是我们在 C 语言里去调用了一个 Windows API 函数。从这个小例子大家可以看到，当我们需要一个消息对话框的时候，我们不需要自己做了，我们就去调用 Windows API 函数，因为 Windows 已经把它做好了，Windows 已经做好的东西我们不需要再重新做了，直接去调用一下就可以了。那么同样的这个例子，我们也可以用 C 加加语言，用 C 加加去做，用 C 语言，用 C 加加啊，用 VB 啊，用 Delphi 啊，用各种各样的计算机语言都可以。我们再来做一个 C 加加的，这个是啊 C 加加，啊这个 C 加加，这个 C 加加的话呢 ，C 加加里有一个 C out， hello。C 加加，这样，现在看到的呢是 C 加加，我们来执行一下，现在是 C 加加，然后我们在这个 C 加加里去调用 Windows API 函数，写到这儿吧。同样的，同样的，第一个参数设为 now， 就是这个消息对话框它的副窗口，它现在没有副窗口啊，没有副窗口。然后第二个参数呢是消息的内容啊，这是消息的内容。然后第三个参数呢就是标题。啊，第三个参数是标题，最后一个参数是按钮 MBOK 的常量，是一个按钮。我们来看一下这个 C 加加的，看到了吧？这是 C 加加的。我们现在从 C 语言做了一个例子，去调用了 API 函数，然后又用 C 加加语言啊去调用了 API 函数，用其他的语言啊，任何一种语言 Windows 里能用的语言都可以去调用 Windows 的 API 函数。那么
我们这里写的这个 min 啊，这里 C 语言呢或者 C 加加呀，这里写的这个 min， 这是标准的 C 语言和标准的 C 加加使用的这个 min。我们也可以把它改一改啊，把它改一改，因为我们现在呢是调用 Windows API 函数，要做的是 Windows 的啊 ，Windows 的这个程序 ，Windows 的程序呢，它有一个叫做 WinMin 啊 ，WinMin。那么我们把这个 WinMin 写上，就更能够体现出来我们现在做的是一个 Windows 的程序，因为 C 语言的程序或者 C 加加的程序呢，可以是 Windows 的，也可以不是 Windows 的。这个 WinMin 呢，它有四个参数啊 ，WinMin 这个函数，这是微软的标准啊，微软要求了 WinMin 呢是做 Windows 的程序设计，就必须把这四个参数都写上啊，这四个参数就必须写。这里有四个，即使我们没有用到它也必须写上，这样这个 min 呢就变成了 vmin。 执行一下，啊，没问题对吧，这样没问题。那同样呢这个 C 加加啊 ，C 加加呢，也可以把这个 WinMin 写上。这个是 C 语言，这个是 C 加加，把它换掉，这个不要了，我把它复制过来了啊。这里有四个参数，这四个参数啊，我们现在没有用到它，所以大家呢照抄啊，照抄把它写上去就可以了。我们以后啊。会在继续学习的过程中再去用到这个参数的时候呢，我们再去讲解它啊，用不到的时候呢就把它照写写上去就可以了，因为这是微软规定的，不管我们用不用到这些参数都需要照写。哎，这是 C 加加的。现在呢我们这两个例子虽然是 C 语言和 C 加加语言，但是它已经越来越像 Windows 程序设计了，因为标准的 C 语言和标准的 C 加加语言呢是个通用的，它可以做 Windows 程序设计，也可以不做 Windows 程序设计。那么我们现在呢，在标准的 C 语言、标准的 C 加加语言的基础上，我们做了一些改动，啊，所以呢，它就越来越像 Windows 程序设计了，而且我们呢，调用了 Windows API 函数。我们这两个小例子呢，哈，就。特别的简单啊，特别的简单。我们也可以做一些稍微复杂一点的，稍微复杂一点的例子呢，我们就可以做一个 Win32 Windows 窗口界面的，这里啊选 Win32 Win32 项目，这个呢就是 Windows 窗口界面的了，就不是这个常规的了啊，刚刚是常规的空项目，现在呢是 Win32， 我们前面的做的两个，一个 C 的一个 C 加加的都是常规的空项目，现在做的呢是 Win32 啊 Win32 项目。这个 Win32 项目就是一个 Windows 窗口界面的，就不是那个黑黑的命令行界面的了。Windows 应用程序，下一步啊 ，Windows 应用程序完成。这个向导，这个向导就自动的创建了一个 Windows 应用程序项目，而且这些代码呢都是自动生成的。这些代码呢，因为它自动生成的代码很多，你第一次做的时候呢，会看到这些代码呢很复杂，实际上呢，啊，并没有那么复杂。你现在不要去理会它啊，不要去理会它。我们继续去执行它，先来看看这个效果。这些代码呢，我们要慢慢的去学习。你看这个窗口啊，这个窗口呢，就是刚刚向导
自动创建的项目，然后自动生成的这些代码啊，自动生成的代码做出来的。这个 vmin 啊 ，vmin 呢有很多种写法啊 ，vmin 有很多种写法。你看这个新的项目就叫 tvmin 啊，它是一样的啊，它是一样的。这后面的参数也是四个啊，它就是那个 vmin。因为微软的 Windows 啊历史比较悠久了，在 Windows 的变化过程中有很多种啊各种各样的这个 min 函数的写法。现在这个界面呢，我们来看一下，这是一个白色的窗口，这里有菜单，这个菜单就不要了，嗯，不要菜单了。不要菜单的话呢，找到这个这里87行啊，找到87行那个位置，把菜单设为 Now。 这个 Now 呢是 Windows 里定义的啊， Now 是 Windows 里定义的，就表示什么都没有，这个菜单现在没有啊，菜单没有了，记住啊，在87行把它改一改，菜单没有。现在没有菜单了，现在就是一个空白窗口，对吧，一个空白窗口。这样我们现在给它写一点代码，当我们鼠标左键单击的时候，就弹出来一个 message box 消息对话框，也就是去调用 Windows API 函数。这个鼠标左键按下去，要在窗口过程里，在这个窗口过程里写，你看这里有很多个 case 啊，这里有很多个 case， 这里有很多个，我们在这里你找到一个地方写上一个 case， Windows WM 开头的叫 Windows 消息，左键 left button， 鼠标左键 down， 鼠标左键按下去的时候啊，这是一个 Windows 的消息，当我们的鼠标左键按下去的时候，在 Windows 内部就会产生这个消息，那么当这个消息发生的时候，我们就让 Windows 去做什么，我们让它去弹出来一个啊，弹出来一个 Windows 的消息对话框啊， Hello Win32， 这个是标题，啊，这个是标题，这样大家看，同样的 API 函数啊，同样的 API 函数，我们现在在一个 Win32 项目中去调用，鼠标左键按下去的时候啊，鼠标左键按下去的时候呢，就弹出来消息对话框，鼠标左键一按就弹出来了啊，鼠标左键，对吧，左键一按就弹出来了，这样，这是一个叫做 Windows 窗口界面的这种软件啊，这种软件呢就是我们现在常见的啊，常见的软件。当然我今天做的这个例子啊是用向导啊，用向导自动做出来的。如果你是第一次做的话，你可能会看到这100多行代码感觉到很可怕，实际上呢这些代码并不复杂，这里边的这些东西，这些就是我们这个课程要学习的内容。我刚刚告诉大家 Windows API， Windows API 里呢就是有大量的 API 函数，还有大量的数据类型，还有大量的数据结构，它们统称为 API， Windows API。 这个例子这些都是，这是 Windows API 的数据类型啊，这都是的啊。那么这都是 Windows API 函数啊，这都是 Windows API 函数，这个不是啊，这个是，这个也是，这个都是的啊，这些都是 Windows API 函数，这些啊，因为这个例子啊，它是向导自动创建的，里面的代码比较多，里面使用的 API 函数也比较多。那么大家呢第一次做不要怕，就像我刚才那样照做就行了啊。我刚刚呢只是改了一下代码，把菜单去掉了
啊，改了一下代码，把菜单去掉了 ，menu 嘛，菜单叫 menu。然后呢，我又写了两行代码，啊，算上它就写了三行，这三行是我写的，这样鼠标左键就可以工作了。啊，所以这个你第一次做呢，哈，不要怕，就照着我讲课这样啊，我怎么写怎么做，你就照做就可以了。那么其他的内容，像这些都是 API 函数，啊，这些都是 API 函数，这些都是的。那么我们在后面的课程中啊，要慢慢的学习，毕竟 API 函数非常多。我这里有一个问题啊，叫做 API 函数到底有多少个？我们等一下再讲这个问题。但现在要知道 API 函数肯定是很多个。刚刚我做的这个例子呢，是这个 Win32 的啊 ，Win32 的项目，我们也可以用 MFC， 在这个 C++ 啊 ，VC++ 的 MFC 项目中去调用 API 函数。那我们就再来做一个例子，做一个 MFC 的。MFC 就要用旗舰版啊，是一个学习版的啊，学习版里面就没有那个 MFC 了。新建一个项目 ，MFC 应用程序，我们做一个最简单的 MFC， 最简单的是基于对话框的。这种就最简单，这些全是默认的。现在向导自动创建了一个 MFC 项目，而且自动创建了这个对话框界面，这些都不要了，把它删除掉啊，选中把它删除掉。在工具箱里，我们拖动一个按钮上来，一个按钮，我们要给这个按钮写代码，双击这个按钮，然后在这里写代码，其他的那些代码就不要去看它，也不要去改它啊，不要看这里啊，还有很多的代码都是向导自动生成的啊，不要去改它就可以了。我们在这里呢写我们的代码，写什么呢？调用 Windows API 函数，要先写上四个点儿啊，要先写上四个点儿，这样，Hello MFC， 这个是标题。一个按钮，这个 A 可以不要，这个 A 啊可以不要。这里大家要注意的是，要写上四个点，因为 MFC 是 C++ 啊，这个微软的 MFC 呢，它把 Windows API 函数在全局名称空间，或者叫默认的名称空间里。去使用，因为 C++ 语言具有名称空间了，一个函数都是在名称空间里，那么这些 Windows API 函数呢，哈，都在这个默认的也叫全局的名称空间里，也就是直接敲上四个点啊，直接敲上四个点呢，就可以去找到这个 Windows API 函数。我们来看一下。正在生成代码，啊，正在生成代码。很快，窗口就出来了。MFC 比较复杂，所以这里生成代码的时间也稍微长一点。出来了，点一下这个按钮，看这个代码就出来了。我们再来一个按钮，
啊，再来一个按钮。因为 MFC 是 C 加加，那么 MFC 呢，它把 Windows API 函数用 C 加加做了包装，那就有了新的这个函数。我们这样写，直接去写啊，直接去写这个函数。这个函数啊，就是 MFC 用 C 加加语言重新包装的，就把这个 Windows API 函数进行了包装。那为什么要包装它呢？包装以后就简单了啊，包装以后就简单了。大家看这里，这个是 Windows， 这个是真正的 Windows API 函数。那么这个参数没有用也得写。第一个参数呢，表示消息窗口的副窗口，我们很多的时候都不用它，那就传一个 now， 你不用也得写啊。你看这些啊，那么 MMC 用 C 加加把它重新包装了之后，这个不用的就不写了，这个就是这个，后面这两个参数用默认的也不用写了。你看一包装之后，这个包装之后的 message box 就简单了很多。这就是为什么要做包装，因为包装以后呢就变简单了。我们来看一下，现在有了两个按钮，两个 message box。 这个一样的，对吧，都能工作。那么这个包装，这个包装以后的 message box 这个函数，它是在当前的这个类，这是 C 加加的类啊，当前的这个 C 加加类里边包装的。所以我们在这里直接写的话，就是这个类的成员函数，就这个函数啊，是这个类的成员函数。那么这个函数就不是了啊，这个函数不是这个类的成员函数，这个函数呢是在全局名称空间里，跟这个类没关系啊。跟这个类没关系，这个是真正的 Windows API 函数，这个是在当前的 C 加加类里边，当前的 C 加加类就是这个窗口啊，用来处理这个窗口的这个 C 加加类啊，就是它。我们可以看到它，如果我们想去看它的话，就是这个类啊，这个类，这个类呢做了一个继承，这都是 MFC 里已经做好的，就在这个里边呢，它就把message box 做了包装，这个包装的时候呢就把它做了简化，就非常好。那么这个函数呢就只能在当前窗口里调用啊，在当前窗口类啊，当前窗口的这个C 加加类里去调用它。如果哈我没有，我现在哈没有在一个类里边啊，没有在一个类里边，我还想去调用它啊，那要么就用这个没有包装的啊 API 函数，要么呢就用另外一种啊，另外一种呢叫 AFX message box， 是个全局的，就不是在类的里边的，也很常用。你也可以把它理解成这是另外一种包装啊，这是另外一种包装啊。 Hello AFX message box， 大家这样去理解吧啊，大家这样去理解，就是这个函数是另外一种包装啊，就 C 加加， C 加加呢把 Windows API 函数又做了包装。这个函数啊就可以在任何地方去使用啊，任何地方去使用都可以的。那么这个函数呢就只能够在当前的类的内部，这是一个 C 加加类啊，在这个 C 加加类的内部去使用这个。那么这个呢就任何地方，在类的内部也好啊，在类的外面啊，不在类的里面，在哪里都可以的，都可以去使用这个函数。所以这个 AFX 函数呢就用的很多，因为任何地方都可以去使用
伙伴来看看，这三个效果是一样的。这个是 AFX 的，这个是包装的啊 ，AFX 也是包装的了，这个是真正的 API 函数。好，现在大家可以看到了，我们用 C 加加语言，用这个 MFC 的话，就非常的灵活，我们可以去调用啊这个原始的啊这个真正的 Windows API 函数，也可以在这个类的内部去调用这个类的成员函数，它是一个包装，也可以哈去调用这个通用的啊，因为这个是一个全局函数，这两个都很常用啊，这两个都很常用，因为我们用 C 加加编程，大部分情况下都是要使用类，大部分代码都是在这个类的内部，所以呢它也很常用，这个也很常用，那这个哈也是很常用的了，因为它是真正的Windows API， 只是呢这个参数稍微复杂一点，包装以后这个参数呢就变得简单了。好，同学们，今天呢我们现在就做了几个小例子给大家看啊，我们用各种不同的项目啊都可以去调用 Windows API 函数。我今天做的 这几个小例子呢都还是 C 语言 C 加加语言，其他的语言都可以的，任何一种语言都有方法去调用 Windows API 函数。那么我们这个课程呢重点是学习这个 Windows API 函数，那么我们用任何一种例子都可以的啊，我们用这个复杂的 MFC 或者是用这个 Win32 的啊，这个都比较复杂，或者用简单的命令行都可以的啊，这个是命令行吗？啊，这是命令行，这是 C 语言的命令行。我们用这种例子去学习 Windows API 可以，啊，可以的，因为也都能够把这些 API 函数它是如何使用啊，我们来做练习啊，来练习，就用这个，这是标准的 C 语言嘛，这是标准的 C 语言，我们去调用这个 Windows API 函数来做练习，没问题的。那我们也可以用这个 MFC 呀，啊，用这个 MFC 去做练习，那就可以做这个 Windows 窗口界面的了，啊，那就更诱人一些啊，这样就更有趣儿，对吧？那个标准的 C 语言，标准的 C 加加是一个命令行，黑色的、黑白的窗口就不够诱人啊。那么做这种 Win32 项目或者做这个 MFC 做出来的这个界面啊，就更生动有趣儿一些啊，更生动有趣儿一些。所以我们在讲课的时候呢，根据我们每一个 Windows API 函数的用途啊，根据每一个我们要学习的这个 Windows API 函数的用途，我们来，有的时候比较简单，我们就用命令行。有的时候呢做成这种 Windows 窗口界面更好，那么我们就可能是要做这个Windows 窗口界面啊，可能是 MFC 也可能是 Win32， 但都不难啊，大家记住我们的重点呢是学习一个一个的 Windows API 函数啊，一个一个函数去学并不难学当然了哈，这个你刚刚开始练习做 Win32 项目或者做 MFC 项目，你刚刚开始做呢，你可能会被那些向导自动生成的代码，那几百行代码会被吓着。我告诉你不用怕啊，不用怕，你不要去改它就行了啊，不要去改它。然后我们要学的这个 API 函数，我们要把它写在哪里啊？你不要写错啊，不要写错啊，把它写对地方。那么就可以做练习了啊，所以我们在讲课的时候呢会根据需要啊，有选择的啊，用各种各样的类型，就这几种啊，我们有选择的去使用来做练习。最后一个问题就是呢 Windows API 函数有多少个啊，这是一个，这个小例子啊是 Win32 项目向导自动创建的，用到了十几个。那么在 Windows 里这种 API 函数非常多
啊，非常多。那么有多少呢？我先来给大家看一个有趣的问题。大家知不知道英语单词有多少个？英语是一种语言，那么计算机我们也把它叫做语言，叫做计算机语言。英语是人使用的语言，那么计算机语言呢是电脑使用的语言，它都叫语言，它有很多的地方很相像。英语单词有很多，这本牛津高级英汉双解词典，这个词典呢是最有名的了啊，是一本小词典啊，有八万英语单词。那么学英语啊，学英语学得非常好的人，学英语学得非常好的人呢，能学10000英语单词，只是学英语。那么我们学这个 Windows 编程，就要学 Windows API 函数。Windows API 函数有多少呢？和这个英语单词差不多。Windows 所有的 API 函数都在 Windows 动态链接库里啊，动态链接库里。Windows 的动态链接库，我们现在来看一下。Windows 的动态链接库是一些 DLL 文件。我们找到 Windows， 这里是 Windows。有一个文件夹，这个系统文件夹 System32， 这里面最多，其他的文件夹里也有啊，其他的文件夹里也有，这里最多。大家来这里看，我先按类型给它排个序啊，按类型排个序。我们来看动态链接库，这里文件非常多啊，在这开始了。你看 DLL 动态链接库，所有的 Windows API 函数都在这些 DLL 动态链接库里。我们今天使用的，这个 MessageBox， 在这个动态链接库里，这个 User32， 我们可以去把它找到。这一个动态链接库里就有732个函数，这一个动态链接库里啊有732个 API 函数。那么 Windows 还有一个重要的动态链接库叫 Kernel32， 核心32，这个里面啊有900多个函数，另外还有这个 GDI32 等等很多这个 DLL， 大家看这里可以看到，这些都是 DLL。你看这个 DLL 比较大，里面肯定函数比较多，这个 DLL 呢比较小，里面函数就没那么多。那么这些 DLL 我们来看一下，哇，这么多哈，这都是哦。我们先找到第一个，这里是第一个，然后再找到最后一个，在这里叫应用程序扩展啊，就是 DLL 动态链接库，所有的 API 函数都在这些 DLL 里面。我们来看看有多少个，这么多。我现在把这些 DLL 全部选中了，这里显示有1675个，有1675个 DLL 动态链接库。那么像这个比较大的这个动态链接库里面就会有几百个函数，我这里写着呢，这个比较大啊，这个比较大，949个，这个也比较大，732个啊。那么这里哈，刚刚我们看到了
有1000多个，将近2000个 DIR， 而且这只是一个文件夹，那其他的文件夹里还有。所以 Windows 里的这个 API 函数啊，肯定是有几万个啊，肯定是有几万个啊，搞不好会有几十万个啊。这就是很像学英语了啊，很像学英语。我们学英语啊，你不可能说把这个牛津高级英汉词典里的8万个单词全部学会，全部背下来，因为这是一本小词典，这个词典哈并不大啊，这个词典并不大的。那么有这个比较大部头的啊，比较大部头的词典，那个英文单词啊就会有50万哦，啊，就英语的英文单词是没完没了的啊，非常多的。那么这个 Windows API 函数也是啊，越来越多。每一个新的 Windows， 像 Windows 7、Windows 8、Windows 9。那么每出一个 Windows 里呢都会多一些 DIR 动态链接库啊，每一个新的 Windows 出来就都会有新的动态链接库，这个新的动态链接库里就会有新的 Windows API 函数啊，所以这个 Windows 里的 Windows API 函数的数量是非常多的。我们不可能把每一个 API 函数都学习都学会，不可能做到的，因为数量太多。那么我们在学习的过程中就学那个最基本的、最主要的、最常用的，或者我们要用哪一些我们就去学哪一些。这就像我们学英语，我们要把那个常用的英语单词学会。那 API 函数也是这样的，我们要把那些常用的 Windows API 函数学会，这是最重要的，至少要学几百个，最好能学1-2000个啊，这是我们学习 Windows API 函数的基本要求。当我们学会了 Windows API 函数，把这些常用的啊几百个、1-2000个，那么我们做各种各样的 Windows 程序设计就可以非常的熟练啊，非常的得心应手。所以我们这个课程也是把最主要的啊，最常用的这些 API 函数进行学习。那么我们这个课程没有学过的那个其他的那些啊，那些大量的都是没学过的 API 函数，那怎么办呢？那就什么时候用什么时候学，记住啊，什么时候用什么时候学就可以了。所以从这点上来讲呢，我们学习计算机语言很像是学英语。好，同学们，今天的课到这里就结束了，再见。